哎呀！四个心都有，为何还不熟？难道你要折磨到我肯亚的尽头？四个心都有。没那个状态了，真的。因为我刚好留下足迹在你。我是隔壁的泰山，抓住爱情的藤蔓，听我说。你是美丽的天地，牵着我的手去了。你准备还没来嘛？那个。准备干啥嘛？不噻。